各位早安佛光的观众菩萨，大家平安吉祥。今天我们真的要进入到梁皇宝忏的这个内容了啊、哦。那今天呢，我想就着梁皇宝忏一共有十卷啊、哦，那可以讲这十卷呢，一般我们可以说分前四卷啊、哦，还有从后六卷呢、啊、哦，前四卷可以说是这部忏文的主要的核心思想、哦、就是要怎么样去从发心皈依三宝，然后断除你的疑惑，当然断疑就生信，就起信心啊、哦。然后像这样子、哦、一路哈、哦，从卷一到卷四，可以讲主要的你拜忏的心态哦。那这些认识呢，就写在我按照这个目录来看哈、哦、就在卷一到卷四啊、哦，这可以讲。就是主要的这个中心思想在这里。然后从卷五开始呢，这是礼忏的实践方法哦。那各位这样子听，可能对于你平常是拜忏，好像一卷一卷这样跟着拜，好像没有什么关系啊。哦，但是如果你真的看过忏文的话呢，仔细的去看哦，就可以理解得到哦。卷一到，比如卷一跟卷二，刚刚讲应有的心态，从皈依三宝、断疑生信，一直到忏悔这些所造的业哈、哦。那卷二呢，是从发菩提心、发愿。我现在讲的这个段落呢，其实它十卷啊、哦，分成40个章节。好，那有时候我们讲40分或者40品、哦、那在忏文中就可以看得很清楚了、哦、那从卷二、哦、从发菩提心、发愿、发回向心、哦、就是发回向心，就是说我愿意以此功德回向四生六道的众生、哦、叫发回向心，还不是说我拜完了总回向，还不是、哦、所以我愿意、哦、从发愿然后再回向给四生六道的众生、哦、那么卷三卷四呢，就显果报、哦、显果报的真的是可怕、哦、你看了之后说哎呀，我不敢再造业了、哦、好，那么卷三卷四、哦，那卷五、卷六的部分呢？就是我们很希望的哦，就是解冤释结哦。过去对于过去啊所造的业结下的这些不好的缘啊、哦，我们希望化解掉，叫解冤释结啊、哦。那么到卷七、卷八哦，从你自庆说啊，我还好，我可以得遇三宝哦，警缘三宝，然后到开始哦，我对于梁皇宝忏呢，我觉得，我非常非常感谢的，就是说我可以代为，就代行忏法，代为礼拜，哦、就是从为这个三界六道啊、哦，为六道，从为这个天界的众生来礼忏啊、哦，然后就为这个欧修罗道啊，然后人间道各种身份的人啊。哦，然后到后面呢，卷九是最沉重的，就是为三恶道的众生哦，来代替他们来礼佛求忏悔哦。所以到卷九的时候哈、哦，也这个有时候也是很奇妙，就是说不晓得是因为啊一路拜下来，大家那个体力啊哦，那个喉咙都哑掉了哦，那体力也是撑着撑着哦，还是蛮辛苦的哦。那到卷九是因为这样子而劳累吗？很容易昏沉哦。那或者是说哦，因为如果按照那种连续3天4天礼拜啊，到了卷九通常在下午了哦。下午容易昏沉吗？其实讲不出个所以然啊。就有人讲说，大概是你要代替恶道的众生礼佛求忏悔啊，那个感觉好像背负的那种。怎么背的责任啊，还是说你要用的力气啊是要比较大的哦，这样但都有可能吧，我没有这方面的研究，我只是觉得很悲伤的啊、代替他们当然要提起更大的心力愿力了。到卷九哦，到卷十那就已经要这个发就是总就要回向了，回向功德好、哦、然后再发愿好、哦、然后最后再叮嘱交代一番啊，这样哦，大概这个十卷是这样。
那每一卷的它的讲结构好了，结构哈，每一卷它大原则都是这样重复的。从你一开始啊，就是要唱赞，这个赞我们称为首赞。好，那首赞呢，配合梁皇宝忏十卷哦，那就用十供养好、哦、来作为这个首赞。有我们的观众菩萨说，希望我不要只是挑经文的重点来讲，包含那个十供养的那个赞，每一个赞它里面有一些典故要说一下哦，我尽可能的哦这样子来讲一下。好、哦，但当然不是今天以十卷的这个。主要的这个段落，还有每一卷啊，我刚讲架构，那从首赞啊，就比如说这个香花灯涂果茶食宝珠衣啊，比如说啊香，香就是戒定真香来做代表啦，哦、像花哦、就是这个花奉献啊、各种珍奇的花哦啊灯啊灯黄药哦怎么样的啊光明啊这些，就按照这个来写。然后呢，从首赞啊进入，然后就经过啊这个赞就是礼拜，这个我明天哈、哦，我本来想说应该可以不用教大家这个佛号啊，唱腔如何，应该不用讲。好，不过我们的方圆说他就很想知道啊，为什么一定有过去七佛坐前，为什么一定有二菩萨放在后面哦，每一次都这样，为什么哦？好吧，那就留待明天啊、哦。那今天呢，我讲的就是这个结构哈、啊，从首赞以这个十供养啊来入这个赞啊来赞佛好、啊，之后呢这个礼拜完佛号就进入到叫这个入忏文啊，入忏文它一般呢、啊、哈，它也有一个主要的架构哦、啊，架构就从。这个赞佛功德啦，道场庄严，其实入忏很重要，是什么呢？因为不管您有没有回道场礼拜，哦，那现在当然是不能了，在家里头。但家里头，你可能刚刚匆匆忙忙，哦，这边整理一下啊，那边回应一下，家里头很多繁杂的琐事，你一下子要进入到忏文之中啊，其实从赞佛啊首赞开始，然后到这个入忏文啊，其实就带着你在好像内心啊在转移空间呢、啊。从一个世俗的、忙碌的、杂乱的空间啊，然后经过入忏文，慢慢慢慢，所以他要先赞佛功德啦，然后道场的啊赞叹庄严啦，这样就带你，不管你在哪里啊，就你的心就进入一个庄严的殿堂了哦、啊，然后就开始哦，就进入了这个叫发怒啊、忏悔啊、过去造的业啊，哎，入忏文并不长。不像主忏文哦，它入忏而已哈、哦，但是已经带我们的心进入了、哦、然后就真的就是要请佛加持了，请求加持哦。一般的入忏文会做这样子的一个结构哈、哦，然后入忏文之后呢，就进入主要的忏文，主要忏文呢中间会穿插佛号，佛号的次数就会让你起来礼拜的这个次数。没有，说都一样的哈，有的有四段佛号跟经文，有的最多11段佛号哦，然后中间隔着经文哦，那么这个就是主忏文，也可以讲是整个的道理啊，演绎这个道理的这个核心部分。好、哦，到这一段完之后就要准备啊，就是尾赞啊、哦，那尾赞呢就以十地菩萨。哦，就是我们讲说到，这个菩萨修行到登地了，那已经接近哈、哦，接近要这个成佛了，就即将圆满，所以以十地菩萨来回应首赞的这个十供养啊，一个首赞，一个尾赞啊，首赞是以十供养供养开始，然后尾赞呢用十地菩萨修行圆满啊，你会感觉到啊，从欢喜地哦，好像自己好像也越拜越。好像循序渐进，也在有个进展，有个进步这样哦。好，那么尾赞之后呢，就要出忏了啊。出忏文，它开始也是一样赞佛功德哦，这样，然后当然要回应到赞文内容啊，然后出忏一样要发愿啊，然后就到这个叫回向站啊，
回向站他就会唱哦，梁皇忏第几卷呢、啊？圆满了、啊，就圆满第几卷的功德，然后回向哦，这样。哎，所以今天呢，大概给大家先有一点概念，即便是你是拜过的人，一年才拜一次哈、哦，其实我都很希望说啊，大家手中要是有一部忏文，那懂得上网的人当然也不为难那如果家里头有一部的话你在进入之前先行要阅读翻阅那有的人是发愿我进入之前我就开始抄经了像这样就加强加深对这部忏法的这个深刻的印象，加强这个熏习哦。那么这个是今天先这么样说，明天我再把佛号的相关呢稍微提一下，然后再进入到卷一的几个主要的观点所在了。我们就到这里了，祝福大家，阿弥陀佛。